有心事啊？出去一会儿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没有啊，就是朋友的一些破事。是这里，有人在吗？孙伯伯，您在吗？他应该没来过，我们走吧。你们经常来这里的吗？偶尔吧，我们走吧。这里一定都满载了你们的回忆吧。子贤，那都是过去的事了。我想知道，告诉我好吗？那是我上学的时候。我要交功课，做模型房子。当时的我住在舅舅家里，不太方便，怕磨木头把家里给弄脏了。萧山就给我找了这么个木工房。木工房的主人是一个老头，萧山认识他。孙伯，孙伯，孙伯伯，孙伯伯来了。哎，我这刚收拾好，正准备走了。记住了啊，要用功学习，别光顾了谈恋爱。少壮不努力啊，老大可要吃苦啊。遵命，遵命。啊，不谈无用的恋爱，只做有用的功课。谢谢孙伯伯。你别谢我，我可是毫不客气的收了你那男朋友送给我的几瓶陈酿老酒啊，我才肯把这房子借给你们的。你要谢，就谢他吧。啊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走了啊。孙伯伯再见。再见，孙伯伯。你在这里做功课，他就一直在边上陪着你吧。这里地段太偏了，他是担心我一个人。你们一起做房子的时候，应该是共同梦想着未来，共同梦想着你们以后的家就是这个样子的吧。子贤，不要再说了。我说了，我和他都已经过去了。他现在是跟你在一起，可是他从来没有提过我们的将来，从来都没有提过要结婚，我们是没有将来的。对不起，我自己已经够难受了，不应该让你也难过，何况你还这样的帮我。没关系，如果你心里难受的话，我可以帮你一起分担。哦，当然，如果你允许的话。我们可以等会儿再走吗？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出去太丢人了。当然可以。莫先生，童小姐回来了没有？童小姐还没有回来，要不要我给她打个电话？啊，不用了。振飞打过电话吗？没有，我都是向他同学打听的，一时把他给忘了。说不定他和萧山有联系的。对，快打给他问问。喂，学长，是我，子贤啊。哼，子贤，什么事？萧山最近找过你吗？你有见过他吗？没有，怎么了？他姥姥去世了，可能是因为太伤心，一个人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。应该不会出什么事，你别太担心了，他那么大人了，会照顾好自己的。我也帮你打听一下，有消息马上通知你。嗯，谢谢，再见。那我们走吧。
不好意思啊。找我来有什么事吗？我们就是想问问，最近加价了没有？你打算再骗我？我告诉你啊，如果再犯一次错误，我就剥了你的皮。我要是再犯错误的话，我自己跳下去淹死算了。好，一言为定啊。好，帮我查个人。小姐回来了啊，没事，你们继续玩。啊，不是的，其实刚才一直在等您回来，我只是陪莫先生练习一下而已。莫先生进步神速呢。莫先生，可以准备晚餐了吗？好啊。你怎么迷上打游戏了？其实这种东西一点都不难。坐。你想跟我对打？我是不是太快把你打败了？再来。怎么，很爽是不是？像报了仇一样吧。是啊，很爽啊。玩别的我玩不过你，玩这个你永远都不是我的对手。再来，再来。想砸就砸，你不砸，我帮你砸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有话好好说，都别生气。没事的，没事的。哦，晚餐快好了。好。有心事啊？出去一会儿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没有啊，就是朋友的一些破事。要吃饭了，我去洗把脸。小千，科技公司的合同弄好了，他们发过来我看了一下，有些条文我做了一些修改，明天他们再发给我，如果没什么问题我就发给你。另外，你要的东西我已经弄好了。
这么快？真的不好找，假的还可以。我是加了钱让师傅连夜赶工的。我叫好了快递，明天你就可以收到了。好的，谢谢。再见。拜拜。